音乐台的各位粉丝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XO 的泪张艺兴。是的，马上要到中国的农历春节了，给大家拜个早年。在这里也代表 XO 祝中国的所有观众朋友们新春快乐，羊年大吉。 XO 会以最新的面貌、最新的作品呈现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多多期待、多多关注、多多支持，我爱你们。